都知道和珅是乾隆年间的宠臣，也是最大的贪官。和珅到底多有钱呢？他的家产是大清10年财政收入的总和。换言之，现代富豪都不一定比得上他一个古代官僚的身家。怪不得和珅倒台后，民间流传着这样一句话：和珅跌倒，嘉庆吃饱。乾隆死后仅8天，嘉庆就下旨将和珅逮捕入狱，同时将和府查抄。有关查抄和府之事，有一个小故事。话说和珅家财豪富，早已声名在外，可是当户部官员带着手下查抄和府时，却并未搜出他家有多少值钱的财物。大伙儿很是奇怪，只以为和珅富可敌国，那是言过其实，否则那么大一笔财富怎么会凭空消失了呢？可既然皇帝交代了任务，还是要完成的，于是一群人里外一阵忙呼，将好多香笼匣柜都贴上了封条。乱哄哄跑进跑出时，有个兵丁不小心撞到了廊柱，撞了柱子本来不足为奇，其就骑在柱子里传出了异响，顿时引起了所有人的注意。仔细敲了敲，才发现原来柱子是中空的。为了一探究竟，官员立刻吩咐手下找来锤子，将廊柱砸开。砸开之后，柱子里立刻哗啦啦掉出一大堆金银珠宝，顿时满地珠光宝气，格外炫目，只看得众人眼花缭乱，吓得砸柱子的人手中的锤子都掉了。缓过神来之后，官员当即下令将和府其他的墙面也砸开，看看里面还有没有别的东西。于是手下立刻分头行动，果然在其他墙壁的夹层和地窖中也发现了大量金银财宝。这件事被明确记载在和珅的20条大罪中，内容是家墙藏金26000余两，司库藏金6000余两，地窖内并有埋藏银200余万。和珅如此胆大妄为，贪污资产之巨，堪称罪不容恕，也难怪嘉庆一上台就要杀他立威了。